该转的。有位置吧？有位置。有位置可以站着的吧？啦，这个。不能站。那姐走吧，走吧，我们去看那个无人扫地车又过来了，走。对啊，那不是洗头吗？即将出发，下一站为深入岛公寓南门木莲庄酒店，请做好扶稳。再解开安全带下车，欢迎下次乘坐。能关吗？可以预约呢，他当然你告诉我。中国人说嘛，就这样，大家就下。
今天去医院。车辆即将出发，下一站内是不倒公寓西门，兴汉大道，请做好平稳。深雾岛公寓西门，兴汉大道，请乘客带好随身物品，等待车门打开后再解开安全带下车，欢迎下次乘坐。车辆即将出发，下一站为关中地铁站地口，请做好扶稳。现在关中地铁终点站。车辆即将到达关中地铁站地口，请乘客带好随身物品，等待车门打开后再解开安全带下车，欢迎下次乘坐。因
地铁地产提醒您，本次为上外环段 Air Circle Train， 下一站口西海港，请小心四处。對號009010對號嘅。下面好操作，我放那个时候放了。紅嗰度唔對啊！紅嗰度唔對啊！呢個係無人駕駛嘅。Destination of this train is Canton Tower， 下一站体育中心南。开港南有中山道。The next station is Penhurst Sports Center South。往金河路乘客，请准备。3站。列车即将发航，体育中心南站，请小心列车与站台之间空隙。Destination of this train is Linkhurst， 下一站大剧院。花城广场、广州大剧院、广东省博物馆、广州市第2少年宫。列车终点站为临河西，列车终点站为活塞。Destination of this train is Linkhurst， 下一站花城大道。一站。
哎，这是什么公园啊？麻雀公园。哎，不对呀，刚刚我们不是经过盘龙塔吗？ 去往琶洲港澳口岸嘅乘客請準備，前往琶洲港澳口岸嘅乘客請準備。俯身从上往，要距离远一点。